李玖哲日前宣布开唱，光是记者会就来了众多好友。24日开唱前，花篮满满，看得出来玖哲人缘超级好。在一片花海中，金健姐夫具俊晔合体大 S 送上祝福。他们先是以韩文写下“恭喜开演唱会，祝你顺利完成，加油”，又用中文再写一次，真的超级贴心。最后署名具俊晔 and 徐熙媛夫妻为了李玖哲另类合体，画面曝光后，网友也说真的是韩国人挺韩国人呢，姐夫太暖心了啦！而且光是看到两个人名字写在一起，就已经觉得太幸福了。不知道他们会不会巧巧出现在演唱会呢？Oh, oh, oh.